现在我打10遍，深度好像同学我先打10遍先看一下。10遍肯定也是有深度的，因为看你觉得。就是在高速上，高速跑上是不用10遍的。所以我看打给你1遍，可能连10遍都不用。你现在是打了多少遍？10遍。10遍多少？10遍有同学认识了他是卡，反正这边你肉眼只能看出个大概来。看一下。等一下，我焦距没找到。